艺配音组出品，第五人格同人动态漫画《萌新监管者》，欢迎收听。别进了，我们这里人满了，去那边。听我的，六啊。那就当是陪小姐姐玩吧。小姐姐，你们在哪儿啊？来来来来来，小姐姐，我来了。好不容易抓到小姐姐，就满世界的找椅子。好不容易找到椅子，就看到漂亮的园丁小姐姐。敲了一棒后，眼睁睁地看着两个小姐姐牵手离开了。更有甚者，这下让我绑住了吧。别动，你们别过来啊，你们休想抢人。你们再过来我要打人了。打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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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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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有毒吧。同时，未曾谋面的第四个人已经破解了密码机，打开了门，并参与进耍猴的队伍，以一换三逃走了。快，我们走。好，我们走。嘿嘿，小可爱，就剩我们俩咯。监管者不是恐吓别人的设定吗？为什么他们要像耍猴一样耍我？不该是我追他们吧？他们一直围着我转，好烦啊！我玩的是假的游戏吧？